小孩打呼需要做睡眠检查吗？小孩子打呼，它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表现哦，有可能会进一步影响到小孩子的睡眠、学习跟发育，甚至呢可能会进一步让小孩子出现白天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过动的现象。根据研究指出，小孩子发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，大部分呢是因为过敏、鼻塞、鼻肉肥厚，还有扁桃腺跟腺样体的肥大。那么透过手术把扁桃腺和腺样体切除缩小，或是把肥厚的鼻肉用微创的方式把它缩小，可以达到90%以上的成功率。医院的睡眠检查通常需要排3到6个月，而且小孩子在医院可能会睡不好。如果家长等不及的话，我们可以先借机器回家做居家的睡眠检查。如果我们有确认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我们可以在手术之前做睡眠内视镜，确认小孩子的打呼原因。这样呢，我们就不用等待医院的睡眠检查，我们就可以更快、更有效的解决小孩子的打呼问题。追踪徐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